大家好，现在是2023年的春节，祝朋友们春节快乐，身体健康。我现在的话就是在这个贵州这边过春节，今年的话就没有回那个回我父母亲那边的老家，没有回去的原因的话。主要是因为现在的话就是那个疫情嘛，是吧？从去年12月份，开放以来的话，不是那个国内的疫情非常的严重嘛，是吧？但是我的父母的话，就是到现在为止的话，就是还没有被感染新冠，这个的话就是非常的幸运啊。因为在我的父母亲的那个老家的话，就是非常的偏僻，在一个山区的一个那个小村庄，那个小村庄的话，现在的话就剩下几户人家，而且留守的都是老人，平时的话根本就没有外地人去那个小村庄里面，所以我的父母亲的话，所以到现在都没有感染新冠嘛，是吧？应该开放到现在的话也有1个月了嘛，1个月多一点了嘛，是吧？因为我的话就是前一段时间感染了新冠肺炎嘛，是吧？虽然是情况已经好转了，但是想一下的话，这个新冠的话这么厉害的话，就今年春节就没有打算回老家过春节嘛，是吧？不要把病毒传给了父母亲嘛，是吧？那就麻烦了。像我的母亲的话，她的身体的话就非常的不好。我的母亲的话，今年的话就是89岁了，她有比较严重的那个基础病，有那个心脏病，糖尿病、高血压。主要是这3种病，所以说如果像我的母亲的话，如果遭受新冠的话，就非常难挺过去。所以今年的话，今年我还有我的其他的兄弟姐妹的都不会回到父母亲那边过年，是吧？等过完年看一下这个疫情啊，他有没有减弱啊，或者是消失啊，是吧？再打算回老家看一下父母。谈到疫情的话，就是这边的话，就是前几天的话，又有一个人死于新冠肺炎。他的话就这边一所中学的，老师，也是从上个月，应该说去年了吧，就是放开以后的话，他就感染了新冠，然后后面的话就是感染了新冠肺炎，像我一样感染新冠肺炎，但是他的话就是比较严重，可能是没有引起重视啊，是怎么样啊？转到省城的大医院去了，但是送到省城的大医院去的话，因为他的两边的肺部啊都完全白掉了，也就是他的肺部已经丧失了那个呼吸功能。他在省城那边医了几天啊，还是多少天啊？然后就是说已经没用了，是吧？没用了吧，就是拔管了，在那 ICU 嘛 ，ICU 不是要切管嘛，是吧？要插管嘛，然后后面就是拔管了，他家人就把他送回来的话，在高速公路上就死掉了。也就是他拔管的时候，人是还没有死掉的，然后上高速还没来得及回到这个小县城啊，就已经死了。他是一所中学的老师，就在前几天去世的，是真真切切死于新冠肺炎的。但是像他这种情况的话，就是说他并不是死于医院的嘛，是吧？像前一段时间不是国家卫健局啊，还是什么部门，不是说公布了近1个月以来中国的话死于新冠肺炎的，好像是有接近6万嘛，是吧？
接近6万的话是死于医院里面的那个数目。像这个老师的话，他就是没有死在医院里面的，应该就不算被统计之内嘛，是吧？他是死在路上嘛，但是确定他的新冠就是没有办法救了，太严重了，是吧？像那个 ICU 啊，进 ICU 的话，去医治的话，费用是非常的高的。像那个上个月月底的话，我去看了一下那个重症室啊 ICU 啊，全部都住满了人了，哇！那个费用非常高的，好像一天要几千块，甚至是上万嘛，是吧？贵的1、2万嘛，是吧？可能7、8天都要花一个10万、8万的，是吧？所以说像那个农村的那些老人家的话，你想一下，如果遭受了新冠的话，除非儿女孝顺的，是吧？反正一个是要儿女孝顺，一个是儿女要有钱，才有可能把老人家送进 ICU 去治疗，是吧？不然的话可能性都不大。所以说，这个新冠病毒啊，对有基础病的老人，对年龄比较大的老人的话，危险都非常的大。因为我看了像那些贴出来的那个讣告啊，大部分都是70、80岁、80、90岁的老人呢死掉的，是不是？还有就是一些有基础病的，比如说就像这个老师的话，他还是还在学校教书，又没退休的，是吧？他的年龄应该肯定没有超过55岁嘛，是吧？他不是也是气的，然后他就是有基础病，他的话以前的话就是有那个白血病，就是长期都有白血病，所以说他这次遭了新冠的话，就是就变成重症了，是吧？所以说，据我了解的话，就是从上个月，好像是3号、4号还是5号开始放开的，2022年12月嘛，是吧？3号左右开始放开来了。据我认识的，反正是了解的那个死于新冠的，真的非常的多，是吧？哇，非常的恐怖，是吧？并不是像专家说的那个，90%、98%都是无症状或者是轻症，是不是？就我周围的我自己的熟人啊、亲人啊，得了新冠啊，基本上2天或3天之内要发烧3次，然后就喉咙的话，连喝水都痛啊，非常非常的痛，然后又咳嗽，是吧？全身无力，所以说专家的话并不可靠，是不是？特别是刚刚放开的时候，很多专家的话，他说是家里停一停就可以啊，不要吃药的，所以很多人都被误导了。然后那些一发烧的就去打吊针的，基本上都没有事，是吧？因为他及时的把那些并发症啊给压住了，是不是？主要是就是并发症，是吧？那比如说你肺部感染，你不及时治疗的话，就是肺炎的话，就会发展成为大白肺，大白肺你就是很难救活过来，非常的严重，是吧？所以即使去医院打吊针的，去拿药的，问题都不大。因为我当时的话就是在家里面砍了3、4天嘛，是吧？一直咳嗽嘛，都没有去打吊针，但是还算发现的及时，是吧？肺部虽然是发炎了，但是就是没有到严重的地步嘛，是吧？但是现在的话，就还是你看我的声音是不是还是不是很正常，还是时不时的会咳嗽，就是个长新冠咳嗽啊，它根本都不会好。天气一变的话，它又咳嗽，是吧？一个就咳嗽，一个就是后脑啊，会阴啊，还有个就是说疲倦啊，前胸后背啊，非常的疲倦。还有一个很奇怪的，这个新冠的话，刚刚放开之后啊，你说为什么它传染的速度那么快，是吧？一下子就传到贵州这个内地来了。还有这边的话，有一个老人家，他是独居的，也就是留守老人，他自己有一套套房，而且是住在高层。放开之后，他就从来都没有出过门，你知道吗？他没有出过门，你知道吗？是吧？没有出过门的话，很奇怪的，他在家里面待了20来天的话，
也是感染新冠了，也是发烧喉咙痛，发烧喉咙痛。所以说这个新冠的话，你想想它的传播力是不是非常的奇怪，是不是啊？人家在家里面一直在家里面待着，你说也被感染了，是不是？不是说有一个说的话，也连那个水里面都有病毒了嘛，是吧？你想想这个新冠感染的强度有多大，是吧？幸好我老家的父母的话，因为在偏远山区的话，他还没有感染新冠嘛，是吧？这个真的是到目前为止还是非常的幸运，是吧？这几天的话，就过年前几天，我一直去赶集的话，发现那些镇上啊，大部分人又不戴口罩了。刚开始放开的时候，绝大部分人都戴着口罩。现在的话，又绝大部分人又不戴口罩了。你看一下，我就前几天那赶集的视频，是吧？不戴口罩的原因的话，应该是说他们都是阳过了嘛，是吧？认为没事了嘛，是吧？但是这个病毒的话，你说会不会再来一个第二波呢？是吧？第二波、第三波，是吧？它不是说毒株不一样嘛？你不同的毒株的话，到时候它又传到这边来了的话，不是又感染了嘛？是吧？你知道第二波、第三波感染这个新冠的话，你想想，第一波的后遗症都还没有那个恢复好你看，像我的话，走路走长远都感觉到累，声音都还沙哑还会咳嗽你说如果又来第二波疫情的话，这怎么顶得住？是吧？第二波、第三波，是吧？因为这个疫情的话，它不像别的病毒的话，你治好了的话。它不会得了，或者是怎么样？是吧？它这个的话，你治好了的话，等一下别的传过来，你又会得了，是啊。你不像以前的那个叫什么天麻，是啊，那个好像是天麻嘛。我很小的时候都得过了，也是发烧嘛，全身出汗嘛。但是得了一次的话，一辈子都不会再得了嘛，是吧？它这个会反反复复感染的，越感染的话，你的身体免疫力就越差，所以说。非常的危险，是吧？跟别的病毒不一样，别的病毒的话，你说还可以预防，是吧？比如说艾滋病它虽然是没有药可以完全可以治疗，是吧？但是是可以预防的嘛，是吧？你洁身自好不乱来是吧？反正是采取有效措施比如说避孕套什么之类的，是吧？那你就不会感染艾滋病。只要你洁身自好的话，你就根本都不可能感染艾滋病，是不是？但是那个新冠就不一样是吧？你就算再怎么样预防的话，你防不胜防，你戴着口罩也未必有效嘛，是吧？除非跑在深山里面，一辈子都不出来。所以这种新冠病毒太狡猾，太可怕了，是吧？它真的是攻击人的免疫力哇！像我的话，真的就像老了10多20岁一样，很差现在感觉到做什么都是。遗忘力不强也就是说，就是没有像以前那种动力嘛，是吧？你像以前的话，可能是做什么事情的话很有干劲，很有动力。现在的话，就是说就有点像躺平的感觉，就真正的像躺平的感觉。所以说这种病的话，它是不是？告诉大家，叫大家去躺平是吧？如果躺在床上的话，是一直都感觉身体会舒服一点。像我每天的话，我中午的话吃过饭之后的我就是一直躺到5、6点钟才有起来，然后晚上的话又睡得很早，一睡又睡到早上又是7、8点钟，8点钟才有起来，所以说睡眠时间非常的长，因为很困倦所以说我发现这新冠病毒真的是。它就是为躺平而发作的病，是吧？过完春节的话，我准备的话就是往广东、海南那个方向去，因为这几个月的话，天气还是比较冷嘛，是吧？往比较暖和的地方去的话，就是应该病毒没那么厉害，是吧？先在那边躲一躲病毒，先去海南那边转一转。我自媒体一来的话，还没有去过海南。在那边转一圈，再说。
非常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祝朋友们新春快乐，身体健康，请朋友们继续支持我，谢谢大家。